好，我们现在要准备去池袋租重车了。今天非常的冷，然后其实我觉得骑车是一个非常蠢的决定。不过觉得既然都来日本了，一定要体验一下。所以，今天很冷，所以我们都穿得超厚的。觉得应该还是会很冷，像手脚部分，像我手套可能就觉得应该不太够。等下看到有好的手套，说不定先买一下撑着用。真的好冷啊！终于从日本回来了。今天这期呢，要跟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日本租重车，机车也可以啦。那其实呢，一点都不难，真的很简单。那先让我们把画面带到出发前。拍得蛮帅的。今天就是要来换一下驾照，不过我发现我的驾照也不见了，所以今天就来办一下驾照，顺便换一下日本的驾照译本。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柜台办理，谢谢。你好，办理怎么样？我要办那个驾照，可是我顺便要去就是日本。啊，你的驾照不见了？就是没去啊，我想讲这回两张照片。怎么样？你要办什么？去日本骑重机跟汽车租车都是不一样的译本。哦，不一样哦。阿北，你超限了。好啦，今天刚办完了，还蛮快的，超快的。然后日本驾照一本，它有分汽车跟机车，所以一定要跟他们讲你是要去骑车，不是开车，因为大部分人去日本都是换驾照，就是汽车的一本。好久好久没有来接你站了。上次来已经是18岁来考驾照的时候了，对，看到大家让在那边练那个直线，真的觉得非常的有趣。首先呢，我很推荐 Rental 819这家日本的重车出租店，他们的据点算是相当的多啊，他们东京、大阪啊，甚至蛮多偏远地方都有。那东京就有非常多的店家，不过大家比较常去的就是池袋啊、台场啊，或者是上野这些店。那我呢，就是去池袋那家店。但记住呢，他们是无法假地租车、以地还车的。然后他们呢，对于台湾人也相当的友善啊。你在 Google 粉丝专页之后呢，可以在它上面做一个填写中文的预订单。之后呢，他们就会用 mail， 然后用中文向你做一个确认。然后当完成手续之后呢，你只要准备好4样东西，你就可以准备前往日本了。第一个呢就是护照，第二个是你原国籍的驾照，好不好？原国籍驾照正本是也要带着的哦。然后再来第三个呢就是驾照日文译本，然后再来就是信用卡。所以别忘了原本的驾照也要有。不过认真说，这个译本真的很弱，它就是一张 A4 而已。来看，给大家看一下。应该没有什么东西，就是这样子一张译本，好不好？就是一张纸，然后你就把它折一折，然后跟着护照放在一起就 OK 啦。那至于信用卡的部分，你跟大家提醒，那是本人的信用卡，所以你只要没有信用卡的话，其实是不能的。当然这是一个确保的动作啦。那装备的部分的话，大家也很好奇，说我到底是要穿什么装备去？那像我们出去旅游的话呢，我都轻装，就是可能我只有戴着我的安全帽。那安全帽的部分呢，你也可以用租借的。假如你不想要戴着安全帽飞日本的话，因为现在像我搭的是联航，可能他的手提行李就有限制，我只要再拿提个安全帽，就等于说把我手提行李给吃掉。再就安全帽它非常占空间，真的很占空间。所以呢，我表面帽子部分，我就是直接在当时预定的时候呢，我就直接跟他租了。我们租了一个 M 的全罩式 ，O G K， 啊 ，S 啊，我想 S 吧，你刚才 M， 哦 S 啊 ，Sorry， 他到底有没有问题？没有，他很有问题。所以以上呢，是在你事前飞日本之前可以做到的一些步骤。因为其实很多人都觉得说，那假如语言不通没怎么办？不过其实呢，他在填写订单的时候会让你勾选你会不会日文，然后或者是你的英文程度到哪里。那基本上只要简单的英文程度都有可以沟通，他会显示说有哪些店家呢，可以用英文沟通的。不过因为我有表妹的同学当翻译啊，加上大部分的日本人虽然会一点点英文，但其实他们并不爱说，所以当他知道这边有人会说日文以后啊，他基本上就全程日文沟通了。
所以这是我的经验分享。不过其实租车的手续呢都蛮简单的，所以也不用太害怕。然后基本上呢，交车的手续的部分呢非常的简单。你本身这次我本身是租忍者400，因为一来是台湾没有这台车子，我有想要体验看看；二来呢是想要体验蜥蜴速较小的黄牌车等级的是否能轻松驾驭在日本的高速公路。所以在这边分享一下呢，日本15cc 以上就可以上高速公路了，好不好？所以呢，要租当然就是要租小台一点的啦，对不对？当然，因为这次骑车的时间比较赶，所以就没有考虑租借 150cc 数以下的。然后再来，你到店家以后呢，做一些车身的车况检查以后，就基本上就可以上路了啦。所以在这边分享一下，其实他们非常的贴心，因为我自己准备都很不足，像手套部分现在我就跟他借了。然后还有手机架，其实我有带，但是我觉得它的比较方便一点，我就因为我自己要锁，而且其实不贵啊，一天大概台币100块左右吧，所以我就决定都跟他租就好了，对，这样比较方便。那因为其实我本身知道我戴的手套不够，所以他现场有开放租借手套的部分。店长看到表妹她戴的那个毛毛手套，然后说哦这个不行，这个一定会冷死，所以呢他现场就超阿萨利的直接拆开他一个新的那个手套，然后直接说什么傻逼鼠给你们，说台湾人，然后傻逼鼠，这样就等于说给我们一个免费的手套这样子，但是租的啊，不是送我的，所以只能说啊，台日友好，好不好？真的。日本人对台湾真的非常的友善，然后在这呢也顺便的让大家了解当天租车的情况。那原定是想要租一整天啦，就是24小时，但可惜呢隔天租车店呢它是放假的，所以在我预定的时候，他 mail 就跟我讲说，欸，其实因为他隔天放假，所以变成说我可能要在当天的晚上7点呢就要还车。所以建议各位，假如你是时间充裕的话呢，你一定要做好功课，不要再挑选在店休的前一天去租车，因为这样的话你可能就要提前还车，这样会比较麻烦一点。另外在日本骑车呢，天气也是一大要素，因为呢日本的气候相当的极端，有时候你跑到郊外就务必要查询一下你要去的郊外呢有没有下雪。就像我去河口湖来讲，其实在我去的前一个礼拜两个礼拜我在观察，其实都有下雪，甚至有到零下，所以那时候我真的超挫，一度想说假如真的有下雪我可能就取消然后去别的地方晃。不过好险我去的那一次没有下雪，对，然后可是气温还是非常的低。不过我已经有心理准备了啦，记得就是骑一波车，对不对？上次高速公路爽一下。不过就算没下雪哈，日本的冬天还是真的很冷。那我们到了休息站，然后真的冷到一个不要的。然后大概我们骑了半个多小时了吧，应该剩下一个，大概剩40分钟就会到河口湖了。然后真的很冷，真的很冷啊！好了，现在先去取暖一下，不然真的啊太冷了。就是有看过我直播废片都看得出来，就是我已经穿得超级厚了，不过基本上那时候是在2度左右，骑车的体感啊大概就要再减个10度，所以真的是冷到不要不要的。不过我在路上还是遇到不少热爱骑车的骑士，在寒冷冬天一样跨上机车奔驰在国道上，只能说寒冬是浇不熄热血的骑士的心啊。不过我真的觉得国情有差，日本人可能他们对于那个温度的耐寒度其实是比较好，所以我相信日本人可能觉得那个温度是 OK 的，所以他们可以骑车。可是像台湾人，你假如像这个时间、这个温度去哦，你真的会觉得干你快冷死了。然后再来就是相对大家一定会想要了解费用的问题。那其实费用的话，其实在官网上面它大概都有个列表，你租什么车一天就多少钱。不过呢，在除了租车钱以外呢，这次我另外花费就是手套嘛，那还有一些行车记录车架，就是夹机手机的车架。然后再来呢，那其实都很便宜。那再来比较多的就是过路费跟油钱。那油钱的部分呢，他就当时租车的时候，他就提醒你说，哦，他满油出去，记得加满油回来。那其实呢，在日本加油站真的比较难找，不过因为他都会跟你讲说，你的租车店附近有什么加油站，所以基本上你可能回来再加油就可以了。不过到郊外可能你就要注意一下了。不过因为我那一天我只有去河口湖，我大概那个距离有点像是台北到新竹吧，大概骑1个多小时，所以，忍者400还蛮省油的。基本上我来回满油出去回来还有一半，真的还蛮省的，所以我是回来以后我才去加油。那你只要在郊外的话呢，建议因为日本的加油站就不像台湾那么多，就真的要稍微注意一下了。在油钱嘛，那再就交通费的部分，在这边也分享一下过路费部分。因为我大概行驶的距离是从东京到河口湖，然后那个距离我刷大概100多公里，我给大家比较好猜想是大概台北到新竹苗栗左右，所以呢这段距离我这样子来回大概所花的花费的通那个过路费大概是台币两千左右，大概是台币2000左右，给大家参考一下。所以其实大家说贵吗？其实是比起台湾来讲算贵，但是相信你使用过它的道路以后，你就觉得
他们的管理是非常好，然后再就是他们的道路品质也真的不错。当然日本什么贵嘛，一碗拉面，哎不对，现在台北一碗拉面也不便宜。所以这次呢，我基本上一整天的机车花费，油钱加过路费加租车的费用，大概接近10000块左右。所以其实说你说它贵吗？不过基本上你都要飞到日本了，这租车其实这个小钱，这算小钱了好不好？真的算小钱。所以好啦，相信大家应该对于就是租车的东西应该有基本上了解。那这集影片就到这里啦。哎，对了，是不是大家觉得说奇怪啊？干那个在日本骑车心得呢？或是哎，我到底骑去哪？然后是什么？因为原本我是想要说，哎，两集制作在一起，比如说怎么租车，然后再就是我骑去哪，然后是一些上国道的感觉。不过呢，因为我后来发现这样子一集做一集会太长，所以我还是因为我很想要认真的嘴一下我在日本骑车的心得，比如说我到底上了国道到底安不安全，然后我到底骑了忍者400可不可以应付日本的道路国道呢，对不对？所以我决定下一次好好再跟大家讲一下到底我在日本骑车是什么样的感觉，到底好不好，国道上机车上国道会不会真的很危险，好不好？所以让我们期待下一次，好不好？因为我不确定是不是下礼拜。好啦，这集的康主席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的话，麻烦订阅我，好不好？订阅按那个点，订阅。然后，假如你对于其他日本租车有什么细节的话呢，在下面留言告诉我，可以跟你做解答。所以你只要当然有其他更想要知道更详细的问题，在下面留言告诉我，我知道。好啦，那我们下礼拜见，拜拜。嘘。